出生到现在为止吃过最贵的一份炒饭啊！兄弟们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刷到过这个视频？户外铁板烧加小青龙加炒饭，而且我发现它就在我的公司附近，所以今天我们决定来尝试一下。一份炒饭236，它正常是多少钱？正常是18块钱一份基础炒饭。哦，基础炒饭，我是加了很多料的，加一份黑五虾，加一份膏蟹，236一份炒饭。原本我是想到这边来吃饭的，但是这个铁板他们已经坐满了，所以我们只能到隔壁的烧鸟吃饭。你也是服务员吗？我是老板。啊，你是老板，好吧。牛肋条一份多少钱啊？一份18。猪颈肉多少钱？ 10块。拿一份试一下。青椒虾滑拿2串试一下。鸡皮你们会烤的那种酥脆的，没卖横膈膜啊？横膈膜今天没有。平时有吗？看清楚。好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羊排。多少钱啊？这两个一起的38。两个加起来38块钱。对，因为大的卖完了。好吧，就这么多吧，我们多了也吃不下，不要浪费粮食就行了。价格他们其实明目都写在上面了。就这个时候不冷不热的天气，你坐在户外的这种感觉非常好。然后这地方什么都有，烧鸟也有，铁板烧也有，咖啡喝的也有，好像就是人们自发的组织了这么一个很有氛围感的地方。这让我坐下来吃一个铁板烧，吃一个烧鸟，应该500-600没了。试一下味道，我的236一份的炒饭好了，他竟然给我配的是这种调味。咱们已经不要去在乎它炒饭做的好不好吃，肯定是吃这个高鲟跟这个小青龙嘛。这炒饭一点都不重要，这炒饭里面已经充满了那种海鲜的鲜味，只要是铁板烧做出来的都好吃。我发现一个细节啊，他帮我把龙虾里面的肉都帮我挖出来了，混在炒饭里面。就这点细节来说，还是蛮细心的。不然我觉得炒饭是炒饭，龙虾是龙虾。如果你不想做成炒饭，它可以把炒饭单独炒，单独帮你把龙虾做成芝士味道。还有其他就是我点的日式的烧鸟。刚才跟老板聊了一会儿天啊，这个老板是从杭州过来的，开了个小面包车，然后做这个烧鸟。每当看到这种比较文艺的人的时候，我心里的感触都是想帮他一下。然后兄弟们，告诉你们啊，他家肋条是用203产的。所以它的肋条口感是不错的。从这个价格上面来说的话，它卖18块钱，其实并不贵。因为203肋条的话，1公斤到100多块钱。而且你们没做过餐饮的可能不知道，肋条有损耗。然后我刚才基本上试了一下它的烧鸟，味道做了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但现在重要的是要尝试一下他给我推荐的羊排到底怎么样。说实话，我们目前吃过最好吃的就是那个希尔顿自助里面那个羊排，特别不错。这已经属于品质非常不错的羊排了。说实话，跟希尔顿自助那个差不多，非常不错。然后兄弟们，这个产品一定不要忘记一点，西葫芦特别不错。我特别喜欢吃明太子酱，所以这个明太子做的东西我都觉得好吃。这明太子加玉米太绝了。244是吧？对，230就好了，数字实在是。OK， 好。谢谢。味道做的不错，真的。谢谢，欢迎上来。好，大家其实，在路边会看得很明显啊，就是这一颗蛋糕楼下，汉丁烧鸟跟这个叫什么西风饭。当你们看到这个的时候，直接可以进来感受一下路边铁板烧的感觉。